菜的哦。我就晓得你没卖菜，我就讨点这个。主要吃这个啊，帮人的，我都搞不懂这个呢。这两个弄给你吃嘛，拿来煮，主要来再烩一下。还得打呀？你这是提前进入老年生活了啊？真烦，真烦，真烦，这打烦的。又打错了？没有，我差点点打错啊！加点打哈，打进来守候。二娃，啥子？该咋说给我整哈？洗哈都。二娃，我好像又指错了，快儿，抓紧给我回哈。等会儿嘛。不然我又要重新干。开干。啥子开干了？手开干。你这第一个指的啥子针咯？坨坨啥子不一样啊？没错的。吓我一跳。那你又坐在那指哈你手货啊？还没开始的嘛，我指哈的梦噻。你烧起嘛，你还在那打？我嘛，我最后2步啊，等我指好了的。喊你烧起啊！再打一溜嘛。打传到。你现在是要干啥做？煮的嘛，煮哈再烩，好吃点。好浪费柴哟！你在那个头煮嘛，这头拿炒菜嘛，菜都没得喽。没得就找嘛，找点晒起就了噻。好，戳哈就拿起来，放点姜蒜，炒香之后把这个倒进去。这个是阿米豆。阿米豆是阿米头不包有那么多阿米哟。人家是阿米豆，不是阿米豆。他那个阿米豆是要变成阿米哟。哎，阿米豆腐。阿米头不包有那个，后面加的。你吃米米，我吃可可。我都不懂。再放点小米辣，倒起锅。娘娘不吃辣的，她单独炒一盘子。端出去嘛。都整成娘娘了。哎，少了份儿，没还交得。